迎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怡婷，带您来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今天的节目将带您去品尝桃园中壢超人气港点浓郁喷香的沙爹牛捞面，让人意犹未尽，以及台湾炒饭王全国总冠军自制酱汁齿颊留香，还有台中东势小面摊古早味油饭还没开门就排队。再带您去看早疗教育如何帮助漫飞天使走过人生困境。在桃园中壢的巷弄中，有一家超人气港点，想吃还得排队。会这么受欢迎，就是因为老板戴奕兴创业四年，研发出适合台湾人的口味。招牌的沙爹牛捞面是用自制腌料，每天呢要腌制6个小时以上，再搭配甘甜的捞面，撒上特调灵魂酱汁煲仔油，口感吃起来浓郁喷香。而滑蛋虾仁饭则是有澎湃配料，饱足又鲜甜。点心类则是有花生酱西多士，表面上涂满厚厚的花生酱跟炼乳，堆叠层次感，吃起来甜而不腻，邪恶度破表。每样餐点经济实惠，又有着浓浓港味，让吃过的客人呐、是一访再访。色的霓虹灯以早期香港为装潢的绿色背景，搭配地上的复古花砖，这家位在桃园中壢巷弄内的茶餐厅，一推开门，让人感觉就像一秒置身在香港。看到装潢吧，拍照，然后才想来，觉得很可爱，那颜色我也很喜欢，就是很特别啊，就是有香港感觉。店家被迫营业中，认为人生大事唯有吃喝两字，但用餐时间限定90分钟，就算你长得好看也不行，处处让人会心一笑的标语，也让这间店吸引顾客争相到访。就是它的味道，就是真的很香港味道，是记忆中那个香港味道。好吃吗？好吃，蛮平价，而且分量还蛮大的。就我平常吃港式料理的价位来讲，我觉得还蛮便宜的，价格不贵。再来就是它其实比较属于台式的港式饮茶，很多人啊，所以我们就是讲好11:30他开门，我们就赶快来排队，不想要等太久，因为排这都是排队美食。上次来应该有排个5-6组这样子，等至少半个小时以上吧。不管平日假日都会客满，从基本的港式捞面、饭类到手作点心及必吃的甜点小吃，每一样都是客人口中必点的经典美食。我们现在一个滑蛋沙爹牛，跟一个海盐松板猪，跟一个港式萝卜糕。学习厨艺有20多年经验的戴奕兴是下岗的台湾人，熟悉港式料理，所有酱料跟做法带有浓浓香港味。招牌沙爹牛肉结合了一些香港跟马来西亚的文化在里面，所以我们就结了花生酱跟沙爹酱，然后台湾的文化就是沙茶酱。招牌沙爹牛得腌至少6小时以上，让酱料完全渗入肉片里。2大的鸡腿排现打腌料，浓郁花生香弥漫整个厨房，它的每个肉品都会依照台湾人喜好自制不同腌料。香料的部分是蒜头啊、洋葱，对，然后让肉质软化。可是我们没有做过多的添加的东西，我们尽量去呈现鸡腿它原本身的味道。腌制好的腿排外皮煎出焦香酥脆，内里香嫩多汁，配上热腾腾的米饭，美味又有饱足感。沙爹牛则用大火快炒，肉片软嫩又喷香，搭配港式捞面更显出自制沙爹酱特浓特香，吃下口是会让人想念的好味道，因为还有这个秘密武器。我们店的那个酱料的灵魂煲仔油，它没有任何添加物。对，那一般香港都是老抽跟生抽，我们台湾酱油做得非常好，所以我都添加了台湾的酱油跟昆布酱油，会用在捞面上面，或是广州生面，或是我们的饭，非常好吃，非常不一样就对了。戴奕兴几乎每一道料理都会淋上自制煲仔油，这可不是每道茶餐厅都会做，因为得非常花心思下功夫研发，但它不嫌麻烦，淋在滑蛋虾仁饭上面，配上 Q 弹虾子、高丽菜、鲜嫩炒蛋，澎湃配料分量足，光用看的视觉效果就满分，口感也是100%的美味，就连面体也很特别。主要的灵魂酱汁就是煲仔油、葱油跟红酱这3个去
拌这个捞面，捞的意思就是干的意思。那我们的面体有两种，一个是广州生面，一个是香港的公仔面。公仔面是香港运送来的，那生面就是他们一般在香港来讲，他们是称竹生面，然后是有点碱水味的，然后一般都坐在那个他们的云吞这个料理上比较多。每天现做的云吞内馅用的是新鲜猪脚肉，搭配一整只完整虾子，包起来超大一颗，足足有30克重。像这个虾仁是单价也比一般虾仁高，然后它是没有泡药水，然后它是手剥的。在台湾我已经找了7-8家的厂商都找不到，对，然后它也是限量的。新鲜的云吞生面，云吞口感 Q 弹有劲，生面咕噜滑嫩，搭配鲜香汤头，超大一碗就能让人吃得好满足。我去过香港一次，然后吃过他们的捞面，然后就真的还蛮喜欢他们捞面的味道。吃这家就是有他们的那种味道，就是很接近，对，就所以才会想要来继续吃，然后也想要尝看他们其他的东西。对食材都很要求的戴一心深知新鲜的重要性，因为他求学时期读的就是餐饮科系，学过北方点心、南方面点，因缘机会下接触港式餐饮，从此开启他的创业路。因为本身自己家庭也不是很好，对，比较单亲家庭嘛，没有一个所为的话，其实对日后的父母亲怎么照顾这样子，想说光宗耀祖吗？对啊，有这个感，就是也有想这个想法啦，就觉得说，我觉得家里好像只剩下我了，对，对，那我自己想要在这一方面把它做好，所以我就决定我一定要开一家茶餐厅，然后是属于台湾的茶餐厅，对，一般茶餐厅都是香港人开的，对，那都比较偏香港口味。他对研发很有天分，将所有食材调整为适合台湾人的口味。创业4年了，也曾遭遇人力不足、资金不佳、设备不够完善、厂商跑掉赔钱等大小事，也更明白做吃的不是一般人想象的那么简单。当员工的时候就觉得也蛮累的，还没想到以为当老板之后会比较轻松，其实是更累。对，因为工作每天14到16。对，那你要做管理，客流量越来越大，所以我们就很多事情我们都变得设备上的提升，对，然后让人那个效率更快。他的萝卜糕每天都现做现卖，虾饼、腊肉、新鲜萝卜丝，用料不手软。萝卜糕的话有吃，然后里面有萝卜口感跟是腊肠吧，对，还蛮好吃的，就是吃得到它真材实料，是手做，吃出来手做，对，吃得出来。没有吃过的味道吗？还怎么样？它的口感就是料蛮充足的，蛮实在的。新鲜的萝卜嘛，切成丝，跟水一起煮。加那个广式腊肠，对，那腊肠要炒香，还有一些开洋，再来米浆，再跟我们的味道搅拌而均匀，所以你会吃得到一些味道。然后我的萝卜丝要做的切的比较粗一点，所以在蒸的时候，它我们在蒸1个小时以上嘛，萝卜糕，所以它就不会比较不会化掉。萝卜丝它比较粗的话，还可以吃得到口感。虽然戴一心已经是间茶餐厅的老板，但他做什么事仍亲力亲为。小时候学习力不佳，自卑感较重，18岁出社会后也走过一些不归路，转了一圈还是认为凭自己的劳力养活自己最实在。除了主食外，他的点心类也非常受欢迎。西多士其实我之前很久很久吃过一次，那我这次点的是它的花生酱的。那其实我比较惊艳的是它的花生酱是不甜腻的，然后里面它有带一点点的咸香味。我切开来才吃了几口才发现，哎，它里面有花生芝麻，哎，加了里面有夹层是花生芝麻，那吃起来就更有层次，对，然后口感就蛮浓郁。自制蛋挞每天现做现烤，甜而不腻，吃得到浓浓蛋香，冰火菠萝油交错口感在口中完美融合，香浓细致且奶香四溢，搭配丝滑奶茶更是绝配。丝滑奶茶是比较费工啦，台湾煮的红茶是10公克可以煮100cc， 而我们这个200多公克只能煮4000cc， 而且我选用的红茶有7种左右，用那个水煮出来的茶胆，然后去撞那个茶叶，香港他们会说是在撞茶，撞出它浓厚的味道，所以我们要加了我们的那个蛋奶，
配丝滑顺口。它的茶好喝，对，它港式奶茶不错，对，很滑嫩，对，这是必喝的。茶餐厅内卖的东西琳琅满目，每一样都是他用心融合香港跟台湾文化的美味餐点，也让这家店成为网络爆红的名店。因为我也没想到我何德何能，我一直持续没有放弃，其实有也是有想放弃过了，因为太累了，然后当时身体也出状况了，对，也快倒掉了，也曾经真的差点倒到地板晕过去，然后遇到任何困难就是我们不断的勇往直前的，因为它需要很多的勇气，然后在这个过程中我也是一直做一个感恩知恩的人，然后我有机会能够照顾到所有跟我有关系的人。靠着一股热忱勇往直前，带一心全力做好每件事，在过程中也有很多成长。当老板我觉得体验这些人跟事情跟物，所以我自己也觉得我慢慢体会就是其实还蛮美好的嘛，然后也懂得去体会真正的感恩是什么。其实我很感恩一路教导我，就是一路回过头来教导我的厨艺的一些每一个师傅。开业以来的收获比想象中的更多，他也用坚持跟勇气来实现自创港饮招牌的料理特色与价值。在台中东市有一间骑楼下的小面摊，这里最出名的就是隐藏版秒杀油饭，量多够味的一碗竟然只卖35元，每天11点开店前就已经大排长龙，而且整间店里啊所有美食都是超佛心的铜板价，通通100元有找。招牌必吃的有手工芋头排骨酥汤，芋头吃起来呢是绵密入口即化，肉燥饭还有咸菜猪兔汤都是纯粹的勾搭鼻。老板刘汉臣传承爸妈手艺，每天一早就开工，所有好滋味都是当天现做，卖完就没有咯。实在的评价好料，让很多在地人一吃就是20年。气蒸腾的小面摊前人潮大排长龙，中午用餐时间日正当头，但为了一尝在地赫赫有名的美味，队伍再长也要排。现在可以吗？可以。内用客人桌上满满好料，仔细一看，虽然是面摊，但每桌都少不了要来上一碗粒粒分明的金黄油饭。它是细的那种米，长米，长糯米，我觉得吃起来比较不会腻，而且不会太油，而且香，就是越嚼越香。一般的油饭的颗粒来说，一般会比较硬一点，可是我觉得它的油饭做的蛮松软，都可以吃快20年了，对啊，所以我觉得一定是很好的味道，我才会一直来。从国中吃到出社会，从少女吃到当妈妈，这碗油饭在网络上被称为是台中面店隐藏版，晚来就吃不到的油饭。饭粒干爽 Q 弹，淡淡的油葱酥香气，入口不油腻，越嚼越香，能吃到糯米本身的香气。喜欢口味重一点的，淋上满满的甜辣酱，更多了点咸香回甘，大快朵颐，最是爽快。几款足迷还要配上一碗纯手工的芋头排骨酥汤，多到满出来的料是当天一早用猪软骨现做的排骨酥，配上口感绵密的大甲芋头，入口即化，芋香满溢舌尖。清甜汤头点缀香菜，让人忍不住一口接一口。油饭配汤一起吃，才是真正道地的狗杂米。它芋头跟外面比起来，就是它特别的柔顺，就是跟外面那种比较硬的那种感觉不太一样。外面有一种就是鸟一碰就整个散掉，可是它不太一样，就是很绵啊，很绵密。它的芋头每天都是限量的，所以太晚来吃不到。菜单上所有东西都是限量版，手脚不够快可得下次再来。因为美味的秘诀就在于当天一早开工，现做现卖。用温体猪软骨炸的排骨酥，要炸得特别干，逼出油脂，一盅一盅小碗炖煮。这边全部都是我们排骨酥汤啊，待会差不多炖到40-50分的时候，我们再把芋头丁、芋头角把它放进去，那再焖煮个20几分钟。芋头要上桌前才放进汤里煮，确保口感松软不烂，芋香跟肉香充分融合，让汤头清澈入味。店里招牌的油饭则是刘汉臣外婆的家传美味，看起来很简单，制作却很高纲。
们做法跟别人比较不一样，人家是直接生米直接去拿去吹的，对啊，我们家是先穿烫过，穿烫过再去蒸，熟米去拌它其实是最香的。你用生米去拌的时候，其实在蒸的当中，它的味道说实在会有些跑掉。一笼二十斤的长糯米，先穿烫到半熟，这是外婆的独门配方，保留住米香跟 Q 弹的咬劲。半熟米饭铺平戳动，热气蒸腾的吹熟，这时候另一头就要准备油饭的灵魂酱料。虾皮、虾米还有肉丝，还有刚炸好的油葱酥。对，你们油葱也是自己弄？都自己弄，比较新鲜一些，自己煮的话也会比较好吃啊。每一样食材都是纯手工，因为最早这油饭是刘汉成的宝贝女儿出生时，刘妈妈特地做给亲戚朋友们吃的。当时摊子刚起步，生意还没这么稳定，于是他就试着把油饭也拿到面摊上卖。一开始一天卖六斤也不一定卖得完，渐渐的，因为每年他都会遇到农历七夕，人就会很多，因为他们都要买油饭回去拜窗。只要一年遇到那一天，奇怪，不管几斤都不够卖。简单纯粹的古早味油饭，就这样一传十，十传百，打响了名号，更在网络爆红，一下子人潮蜂拥而上。就是要尝尝这手过短袜的好滋味。那时候忙到很夸张，8个小时的食材，我大概在1个多小时就卖完，而且那时候量比现在的量至少还多了，应该是2倍。对对，吃不消，完全吃不消。就连手也受伤了。从食材开始全手工，加上一笼一笼的饭蒸好，就要赶紧趁热搅拌。刘汉成每天从凌晨开始做，做到手腕筋膜发炎，痛到手都举不起来。治疗过差不多半年吧，每天下班7点半或8点就出门了，回到家10点多，但是这整个半年都没有用，这一定要开刀才会好。但是问题是开刀我们还要又有一段复健时间了，所以到现在就是尽量不要再把它恶化。对啊，职业病就是这样。但摊位只有他跟太太两个人，就算忙成这样，还是常常做的都不够卖。电影人手就是2名，你要做再多也做不出来啊。对啊，也没有那时间。阿克买不到会生气？会。的老爸老妈就在隔壁店面，及时给儿子神救援。每天刘爸爸帮着扛重重的米饭，刘妈妈则是手脚利落的帮着顾店洗碗。如果那时候没有父母亲的帮忙，真的是做不起来，因为一开始不熟悉啊，父母亲都会帮我们先做一些量，那我们再慢慢学慢慢做。做自助餐有30多年经验的刘妈妈更是儿子的料理导师，所有餐点都是架杠妈妈味。像是肥瘦比3:7的肉燥饭，不油不腻，姜汁咸甜咸甜，淋在饭上，光是用闻的就诱人食欲。咸菜猪肚汤则是酸中带咸，猪肚尝起来软嫩滑口。重点是店里通通铜板价，所有品项都不超过100元，平价但是分量不打折，一碗就能吃得饱。每天开门时间还没到，在地行啊来的饕客就早早来到店门口排队卡位，一个礼拜可能会吃个2次吧。吃不腻，而且我觉得它的分量其实很多，所以它有点算铜板小吃。我觉得以我个人来说，100块以内就可以吃到很撑。不管上门的人有多少，刘汉成跟太太默契十足，一个顾前，一个顾后。宝贝女儿也是跟着在店里当起懂事的小帮手。上课就送幼稚园嘛，啊，没有上课就是左右邻居都会帮忙。其实小时候我们也是啊，爸妈做吃的，他们到哪里我们到哪里。童年时看到父母忙碌的背影，刘汉成曾经下定决心要远离餐饮业。打死我也不要做，但是还是做了。那时候小时候，为什么人家小朋友假日都出去玩，为什么我们都在工作？啊，我们工作时数比较长，那时候平均做事，像我们这一行，平均工作的时间差不多12个小时。对，所以换算下来，其实基本上没什么钱。但拿起锅铲的日子，一晃眼将近20年过去了。现在他守着小面摊，守着自己的家人，似乎
懂了当年父母从没说出口的辛劳。那看到自己爸爸妈妈老了还在工作，其实我们会心疼。油汤类的话，年轻人是比较不喜欢，但既然这个可以继续做下去的生意，我就继续努力的往下去做，把记忆中的滋味传承下去。烫好的卤菜拼盘，简单的香气配上特调酱料，豆干、海带、卤蛋，就是最传统的刷嘴滋味。从对料理一窍不通，到自己包办整间店的美味，刘汉全一路走来，酸甜苦辣点滴在心。最深的体会就是对妈妈的感谢。终究还是在他们心里面还是小孩子啊。谢谢妈妈，谢谢妈妈这一路来的帮忙跟照顾。我比较感性，我怕我等下会对。手上泛起鸡皮疙瘩，话到嘴边语气有些哽咽。如今为人父母的他，心境跟当年摆起面摊时大不同。过去曾经抗拒餐饮业，现在的他站稳脚步，还继续天马行空的逐梦，计划把街头小面店改造成年轻人也爱的时尚面店。希望未来可以变成东市最美丽的面店。对，有这个梦想，对不对？我相信会成功。一定要勇气啊，这个勇气做才知道会不会成功或失败。总是先做了再说，就像当年那碗最简单的油饭，误打误撞的成了面店招牌，一试再试，找出专属自己的功夫好味。骑楼小摊红板架美食，在街头飘香20年的人气美味。这家位在台北南港的小吃店曾经获得台湾炒饭王的全国总冠军。老板洪青松使用的是台梗9号稻米，用肉丝、鸡蛋等等食材，再搭配自制的酱汁，简单却能够创造出让人齿颊留香的美味。米饭软硬度还有黏度掌控得很好，加上火候用油的功力出神入化，会让人不知不觉一口接着一口就吃完。推荐，哎，冠军，要你们的冠军炒饭。粒粒分明的米粒不断的在锅中跳动，搭配上蛋香、肉香，再加上独特的酱汁，让这道常见的肉丝蛋炒饭夺下第一届台湾炒饭王的美味今年组冠军。其实也很简单呐、啊，就是让人家吃起来不腻口，酱汁是算自己自制的酱汁、啊，比较没有酱味、啊，吃起来比较嫩，不会死咸、啊。我特地从大直跑来这边买的，这么远哦、啊？对，朋友强力推荐说一定要吃吃看，他们的那个饭超 Q 的，就让你齿颊留香，好吃，但连冷的时候都还很香。老板的炒饭真的跟外面比起来是不太同的，就是它真的是一颗一颗，然后不会糊糊的。个人我喜欢吃比较一颗一颗这样子的炒饭，然后它有一个特殊的秘方，我觉得那个真的炒起来那个味道相当的不错。炒饭是粒粒分明，而且看起来质感又很好。看的感觉跟质感觉完全是一样，这符合他的冠军，所以我觉得还不错。满分十分的话，我给他9.5。尽量把蛋的香气炒出来，火候随时控制。以我个人经验，就是很少一锅到底的火啦，有时候我会把火关小一点。米粒一颗颗感受热情火气，仿佛在锅中跳恰恰。为了保持 Q 弹，手脚一定要够快，要掌握黄金30秒。因为一开始先把米饭的水分先炒干一点，炒得松散，酱料先下的时候中大火而已，让米饭吸收一下酱汁，完全均匀吸收之后，我再开一个大火。轻松熟练的翻炒甩锅，最后加入酱汁调味，看起来简单平凡的美味征服不少饕客的味蕾，让人回味无穷。不过冠军头衔可不是浪得虚名，从选米洗米每个环节都得注意。
本店所使用的米食都是使用台埂九号米，以炒饭来讲，做炒起来会比较软硬适中，还没有带能的也带有 Q 度，是炒饭不错的选择的品种。你的选择要煮好一锅口感 Q 软、香喷美味的白饭，米与水的比例是重要关键。我先弄平啊，我就是以我自己的手掌的尺寸去量水的高度啊。你再多再少，大部分用这种方式，八九不离十啊。将米和水放入锅中，接着把手掌平放在米上，借此观察水位的高度是否达到最佳比例。方便又快速的方法源自老祖宗的智慧。水分控制好啊，你煮起来不能太软烂啊，也是因人而异啦，看你喜欢吃软一点的口感，还是要软中带硬啊。洪青松说，煮米的过程相当重要，这可是一点都不轻松，这也决定了炒饭是否好吃的关键。饭煮好之后，要趁热用饭勺将饭拨松，把底部的米饭翻过来变在上面，因为底部的饭比较潮湿一点，我们是要做炒饭，所以要尽量让水分蒸发掉。从细节就相当讲究的洪青松，你或许很难想象，他所学并非相关科系，学机械的他当初会开店，并不在人生的规划里。朋友介绍，就是然后去做类似工程的小包商一样，你做了快将近20年这样子。因为到了后来，工程界上面的人力短缺是一个问题啊，很严重的问题啊。有了工作找不到工人，这也是一个大问题啊。一些因素不是我本身所能控制的。当时他负责灌浆工程，有关人力调派或是工程进度，有许多无形的压力他无法掌控，加上自己对美食有兴趣，几年前决定中年转业。一开始做铁板烧，结果后来又去台艺大做了2个月的早餐，后来才去台大校园里面，然后对，待了到应该是两年多了。洪青松在大学里租了美食摊位，从简单的炒饭炒面做起，因为料好实在，以高 CP 值获得学生的好评。首先鱼骨部鱼部分，我们先把这个台湾青鱼去骨，把鱼刺鱼骨的地方去掉，中间这个红肉部分也是主要腥味的来源之一，所以要把它去除掉，中间也有一排刺，就利用切剩下的鱼骨鱼头熬制高汤。首先先把鱼骨煎一下，腥味比较不会那么重，稍微煎一下就好了。煎过的鱼骨要加上大骨高汤，再加上米酒去腥，但光这样还不够，还有一样秘密武器。目前使用的是一个日本昆布，增加它的原味柔和度吧。鱼的处理也可以像整条青鱼下去炸才剥啊，我是喜欢选择说先切好再去处理炸这样，因为它一粒这样子炸得比较均匀啊，每一块的熟度水分会保持得差不多，表皮稍微有点变黄变焦，不能太焦，你要让它鱼肉里面还是保有水分，后面我们还要再炒过嘛，所以你要带一点水分，它炒起来才不会太干。这个鸡肉已经腌制好，等一下我们用蛋白稍微再抓一下就好了。的咸鱼鸡粒炒饭是学生最爱，粒粒分明，咸香够味，让人一口接一口，美味不藏私。洪青松说，其实炒饭要好吃，酱汁是最重要的灵魂。这是冰糖，增加了它的甜度的柔和度，这就是特沙，增加它的甜度一样。现在先把它搅拌，糖部分融化之后再加酱油，酱汁是有加分的作用啊，而且我用的
所用的酱汁是自己特制浓缩而成的酱汁，特别有一份浓郁的香气存在，吃起来会比较顺口，不会像一般炒饭起来很咸，让你吃的会腻。自制的酱汁使用纯米酒、酱油，熬制的过程不加一滴水，米饭吃起来不腻口，也不会死咸，也让洪青松首度参赛就以肉丝炒饭拿下冠军宝座。本届目前所用的肉丝是台湾猪当天现宰的温体猪的肉丝，最主要吃起来让它这个肉有保水度，要有啊，炒起来不会比较不会那么干柴这样子。获得评审一致青睐的肉丝蛋炒饭，使用台梗九号稻米，用温体猪肉、鸡蛋等食材，以青江菜取代葱，搭配自制的酱汁，创造让人齿颊留香的美味。一般吃的炒饭会松散的，那就是会干燥，你吃的会干。我的比较湿润一点，吃完之后口感润滑润的，而且比较湿润一点，比较好入喉，而且在喉咙之间，应该这个味道可以停留很久，让你很回味啊。早饭炒起来就是觉得它粒粒分明啊，然后蛮吃起来蛮有味道的，然后像我爸爸他们年纪大的人也可以咬得动。对，他也很喜欢。那我觉得老板真的是蛮用心的，在做炒饭的时候，我觉得好吃是因为他把他的用心都放进去，所以会特别好吃。从转换跑道，从来没有后悔。人家会想说，我会不会想说，哦，工程赚的比较多，会不会后悔就来做这个？我觉得人生就是过得快乐比较重要。兴趣有兴趣做的再累，你又不会觉得。再辛苦你不会感觉很累啦，啊，再来有时候客人会去称赞你的东西，那是我们最大的满足啦。脚踏实地坚持自己的梦想，洪青松希望透过努力传递国民小吃的平价美味。今天要带您看到这家隐身在基隆巷弄里的便当店，开店46年，每到用餐时间，总是大排长龙。店里卖的是传统的勾扎饼，有排骨、鸡腿、鱼排，通通都是现点现炸，双拼的组合让人超级满足。还有炸的酥脆的排骨鸡腿，搭配沾上淡意的虾仁，多了味觉层次感。老板娘说，生意好的原因没有什么秘诀，就是用料新鲜。很多人一吃就是老主顾，几乎天天都会来报道。一个排虾，两个虾。三号桌的是排骨汤。两个排骨，一个虾仁。滚烫的油锅冒着大泡，油炸滋滋声，此起彼落，就像交响曲。蛋一定要新鲜，它比较不容易破，才会比较完整一点。你像有一些是老母鸡生的蛋，我们就比较没办法炸，因为它一炸就破掉了。筷子缓缓划过半熟蛋，蛋汁流进了虾仁排骨饭，口感吃起来滑润又销魂。丰腴的油炸虾仁，喷香软嫩又多汁的炸排骨，充分满足饕客的味蕾。排骨裹的粉跟平常我们吃到那个炸鸡块的那种感觉，硬硬的、脆脆的那种不太一样，它是比较偏软嫩的那种感觉，很传统古早味的感觉，吃起来很特别。它的虾仁就裹粉炸就会蛮脆，然后排骨蛋是炸的，但是其实我觉得不会到很腻，就是外酥内嫩这样，还不错吃。哎，那排骨蛮酥脆的，然后虾子也蛮好，蛮新鲜的。本身是基隆人，哎，我基隆人，对。吃多久了？哎，我这边吃大概至少10年了。简单的一碗虾仁排骨饭，堆叠着酸菜、高丽菜，朴实但让人百吃不腻的怀旧老味道，就位在巷子里，不起眼的招牌，如果不是特别寻找，很容易就会错过。但每到开店时间，马上就排了长长的人龙。就是看到网络上面，然后有那个荷包蛋，然后有蛋黄流出来，就感觉看起来蛮好吃的。我觉得它的排骨就是很嫩，对，然后它的配菜啊，其实它的高丽菜是很清爽、很好吃的这样。对，就整个搭起来就不会太油腻。开店前忙着处理食材的李玉杰，他说新鲜就是王道，食物没有过多的调味，一切讲求尽量天然原味。我们先膝盖这边切一刀，然后旁边切割两刀，然后前面再画一下，待会腌的时候味道才会进去。
我就觉得东西新鲜哦，你只要稍微的，就是一点点酱油啊、蒜头啊，下去腌一腌就可以了。我就是简单的味道。鸡腿去筋断膜之后要简单的腌制，还有这招牌的排骨也是选择温体猪肉，上桌之前要经过千锤百炼，其余则是选择基隆康妈定直送，每天限量，卖完就没有了。像我们这排骨就先敲，然后把它的筋膜用断，吃起来才会口感才会比较好一点，才不会过硬。自助餐或者是一般便当店那种小小厚厚的，你要是一下子没吃，它就变很硬。我们这个是旗鱼，然后敲的道理就是跟敲排骨的意思都一样，就是把它的筋那一些先敲断，吃起来会比较嫩，比较顺口一点。注意每一个小细节，才能守住品质。老板娘李玉杰当家掌勺16年，炸排骨、炸蛋、炸虾仁，能自己来的就不假他人之手。厨房逼人的热气，一般人都受不了。有里来火里去的日子，李玉杰也常常双手都是伤痕累累。你前面你肉熟的骨头这边一定会比较慢嘛？我是怕客人有时候吃到这边会有点生生的感觉。是一定都会剪啊。招牌的排骨虾仁饭裹上一层薄薄的粉去炸，排骨肉吃起来不干柴，搭配酸菜很解腻。排骨、虾仁、鸡腿、鱼排，号称店里的四大天王，双拼的吃法吃起来相当的过瘾。酥炸大鸡腿铺上满满的虾仁，叠上半熟蛋，就像一座小山，许多人都会拍照打卡，超级吸睛的。香酥鲜嫩的鱼排饭，有生鱼片等级的旗鱼，吃起来鲜嫩又多汁。这些美味的背后，有着上一代的坚持。早年环境清苦，婆婆为了养家糊口摆起面摊，后来生意稳定了，便移回住家巷口，炸起排骨、虾仁。一碗丰盛的排骨饭，就是港边劳动人口魂牵梦萦的滋味。以前那个年代是，好像有码头的工人，然后或者是报关行的，对，然后现在这两种都比较没落了，就变成，外地客位比较多。当年婆婆一手打下的基础，让老店名声响亮。不过李玉杰刚嫁过来时，有着稳定的补教业工作，压根都没有想到自己有天会接手店里的生意。我婆婆那个时候身体也不太好了，然后我先生就说你要不要辞职回来，对呀、啊、然后我就想说好了，那就回来帮他。于是李玉杰钻进厨房，跟着婆婆学习厨艺，就是希望记忆中的味道不要轻易的消失。不过以前是坐在补习班吹冷气，现在是站一整天，刚开始非常的不能适应。刚开始是因为只有晚上帮忙，所以站4个小时，那个时候我腿就快断了。后来变成坐一整天的时候，可能早上8点从炒菜到晚上收拾东西好，8点到晚上9点，一天大概要站13个小时。看到客人再热都愿意来品尝，李玉杰内心非常的感动。除了对食材的要求，料理上也更加的用心。我们一般都是用高山的高丽菜这样子，对，它吃起来比较甜一点，对。然后我们高丽菜好吃，最主要是我们都是每次都一大锅下去炒，可能一次60斤啊、70斤啊，所以甜味一定会出来的。这些都是婆婆传下来的手艺，不曾改变。老店开业46年，李玉杰守护着家传美味，卖的不只是老味道，还有浓浓的人情味。古早味当然是希望一代一代传承下去，这个味道才会还在。就看他们自己，哎呀，做这个是真的很累，时间长，然后又很累。我一直都蛮乐观的，哎呀，我也都交代，就是教我的小妹，就是反正做什么事情都是一步一脚印啊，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啊，反正就是认真做就对了。苗栗的偏乡地区有一群人，默默地在早疗教育上耕耘了20多年，让生长儿童能在0到6岁的黄金时期及早接受专业的治疗跟复健，不遗余力照顾的这群漫飞天使，尤其是在慈善公益基金会的支持推动下，提供更多的资源协助，帮助这些弱势家庭跟孩童走过人生困境。嗨，早，佳佳早。
来走走，好不好？好，来 ，OK， 一、二。当接送专车缓缓驶进苗栗爱心教养院早疗中心，把小朋友抱下车后，协助他们穿上辅助行走器。教养院的院长和老师们数十年如一日接送苗栗地区身心障碍的孩子，这群漫飞天使一早准时来上课，努力持续着生活中一点点的小进步。上课啦，上课了，现在上课了。在这边的小朋友基本上都是多重障碍的，也有一些是罕见疾病、染色体异常都有。打鼓的部分就是，当然一开始都是需要带着手，其实到了后面，像刚才看有几位小朋友，他们其实都可以跟着律动，自己自主的就可以做这样子拍鼓的动作，摇动着沙铃，拍打着鼓面，不管孩子们懂不懂得这是什么，在这一刻音乐都让他们觉得开心。这也是院长林晴妹带领老师们26年来在早疗教育上付出的最大动力。请他们用图卡去辨识他的东西要归位在哪里，这样子。那如果这个时间没有学习好，到了要转到国小的时候，他会很辛苦。好了吗？好，关好，好，回到自己的位置。好，小心，小心，慢慢的，慢。嘴巴闭闭闭闭，对，好。在这个训练的过程，我们都会讲，最重要也让他有认知的能力出来，再有动作的能力。其实，在过程就发现，哎，孩子慢慢的他听懂了，他就会开始自己的能力就会提升。早疗教育不只是人力需求大，硬体设备上也是所费不资。知名企业慈善基金会回馈社会，帮助弱势，和爱心教养院串起了缘分。要用水水，对不对？水水给他冲冲冲冲冲。其实当初企业这边是希望透过一个叫“您的一票决定爱的力量”这个活动，然后召集，等于说找出全台一些需要帮助的小型团体，由他们自己来提案，告诉大家民众说他们的需要是什么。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向的循环啦，就是让机构从活动当中学习到一些技能，然后也拿到公益基金之后来协助他们的服务个案。对偏乡，我们可能需要一些教材教具，甚至我们需要车辆，因为我们服务的服务员非常广。那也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写了企划案。那过程其实我们也学会了如何开口去跟人家募集资源。黄金期是0到3岁，林奇妹深信，只要在这段重要时期，让专业的教保老师、治疗师介入协助，给予孩子们各种肢体上、感官上的刺激，透过媒材促进发展，绝不能因为先天的缺陷就不让孩子们活动。我经常跟我们同仁讲说，孩子们不要给他们躺床上，你让他坐起来的时候，他的视野是可以看到周遭的人事物。如果连这个机会都没有的时候，我相信他可能就是终身要卧床。没看到，我们要爬。对，等一下我们要爬跑。全身肌肉的力量跟就是因为会有障碍物，会让他们就是去练习怎么解决那个困难。对，这样子，好好的哟。带来这边多久？三年，四年。老师跟社工给我们很大的帮助，所以他就一直以来就进步，确实让我们有一点很惊艳。当初语言很慢，他以前在公托的时候是完全没有办法坐在教室里面好好上课的，可是到最近情绪也渐渐缓和下来了，然后也可以好好的参与教室上课这些活动。这个是我们称为白屋，就是感官刺激，那有触觉、嗅觉、味觉、听觉。其实很多情绪不好的孩子进到这里可以很安静。大家看一下，像这个时候呢，他开始就用自己的力量开始要挣脱。如果今天没有的话，我就让他坐在那里就不动了，大概就是坐一天这样子。温馨的环境氛围刺激着感官，每一个细节安排目的都是为了辅助孩子们学习。而因为每个学生的进食状况程度都不同，老师们在备餐时会特别的把食物分解打碎，用心照顾着所有日常生活。好棒哦，谁好棒？你觉得他进步最大的地方？认知，就是他其实在一些简单的对话，他会有一些回复给你了。我们当投入每一分的一个资源，就看到孩子跟家长其实有不同的变化。有些时候看到孩子成长了，我们抱着
妈妈在哭的也有，老师因为他的一个小小动作，那老师们喜极而泣的也有。这里的每个宝贝都有自己的难题与故事，父母亲从孩子出生面临的无助可想而知。尤其是在民风淳朴、地处偏乡的苗栗地区，早疗资源相对匮乏，有了专业机构和师资，成了家长们的最大后盾。虽然孩子们的一个进步可能要花一年，但是这一年所投入的成本可能比他未来在这社会上的状况来得好很多。唯有大家愿意一起携手陪伴这一群折翼天使，我相信他们的明天会更好。以爱为出发点，企业公益志工团队持续陪伴着教养院成长，全力支撑着孩子，所有的付出就像是他们隐形的翅膀，带着孩子们学会飞翔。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看到了戴奕昕研发属于台湾人口味的港饮，美味又平价，让自创品牌爆红，以及中年转业的洪青松选择发展自己的兴趣，靠着努力闯出一片天，这些都是平凡人最不平凡的精彩人生。感谢您今天的收看，也欢迎全球观众一起上晋级的台湾 YouTube 按下订阅跟分享。我是怡婷，我们下次再会。